我感觉棒棒的。对，老练，经常练吧。强上常客嘛。但是很失败。这种上山其实是山里孩子刻在骨子里的，他不需要去练，所以他只需要被唤醒就行了。注意安全，你们。大兄弟，太棒了！现在我们就去挂这个飘带，这个飘带寓意什么，大家应该也都明白。我给大家读一下：木古胶脑子拉脑子扎，这是鹰之子小根。哇，有一说一，这彝族的文字跟荆棘、树啊这种感觉，是不是很有那个感觉？Yes。木古胶脑子拉脑子扎，走下一个。